小小的年纪还不懂舍得，祝高考的哥哥姐姐们还有中考的弟弟妹妹们考试顺利，然后呢能够考出自己的好成绩，不要失误。我就祝所有中考考生和高考考生都能超常发挥，然后考上自己理想的学校。希望中考的哥哥姐姐们高考的哥哥姐姐们就是能够不紧张，然后在考场上面发挥自己正常的水平就好。